从什么时候会用到呢？我们来想一下，比方说一些控件的元素，我们继承，我们都知道 Android 中啊，这个大家能听懂就听啊，听不懂没关系，后面我们还会细讲。因为在 Android 里面，所有的界面元素都是继承于 View 这个类，都是继承于 View 这个类的。像我们的 Button 啊，就我们的按钮啊，Text View 啊，就那个文本框啊，Checkbox 这些都是继承于 View 这个类。那我们就需要用什么呢？Instance of 来判断一下它是哪个类型。这个用在什么情况？就是很多时候大家想象一下，我来画一个图。这是一个我们的 Android 的一个 Activity 的一个界面，这个界面布局是这样子，按照正常情况下，我们都是这样子，这些都是 Button，这上头放一些文字，啊，这样子。一般情况下，我们这些界面是不是都写死的，对吧？通过配置文件写死的，layout 嘛，这个你们也看过嘛，那么。但是有的时候，我们需要干嘛呢？需要考虑一下这个界面，我可能会动态的生成，我不会写死，就所有的元素都动态生成。比方说，大家见过那个 QQ，我这里就不登 QQ 了。QQ 里面是不是有个好友印象？有个好友印象，对不对？什么我的好友印象也有，什么牛人啊。偶像啊，算是王老五什么的啊，开玩笑了，开玩笑。然后还有什么美女啊，什么懵懂少年啊什么的，这个东西大家猜一下，如果我们用手机版本实现，它是不是动态生成的？因为我不知道它的数量，每个人的数量都是不一样的，对不对？甚至于它的布局的位置都是不一样的，对不对？它是动态生成的。那么生成了之后干嘛呢？我希望给不同的按钮设定上不同的颜色。比方牛人就是红色，那个什么就是黑色啊，就这样子。那么这就意味着什么呢？意味着我们要去便利它，并且要判断，如果它是一个 text view 这种类型的，我给它设上颜色；如果它是个按钮类型，我就不管了。当然，我刚刚那个例子，因为那个例子里头没有按钮，但是事实上它下面是有按钮的。就是我在这里再重新画一下吧。同样是一个窗体，上面是好友印象，就俩字儿叫印象。这个从界面来说，它的空间很有可能是 text view。那么在它下面就是各项的 text view，在不同的位置，这儿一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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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就是别人对我的印象的评价。在最下面还有一些按钮，比方确定。比方说关闭 close，还有一些这些按钮，对吧？那么现在由于这些东西很多可能都是动态生成的，那我现在干嘛呢？我要求在这个区域的 text view 里面全部给它设上背景色为红色。那么这个时候，那我肯定我的实现方法一般会怎么做？是不是会便利这个窗体的所有的控件？就是我挨着来看。判断到了它，我判断一下，如果它是个 text view，如果它是个 text view，我就给它设置。一判断这儿，如果它是个 text view，结果一看它不是，它是个 button，我就不给它设背景色了。这个明白了？啊，就这样子来说。那么，所以我们的 instance 更多的说白了，它就是用来检验我们的一个类型的，就是检验我们的一个类型。那我们在这里给大家看一个例子，做一个什么样的例子呢？自动生成我们的一个界面组件，并且给不同的组件设定不同的监听器，或者设定不同的颜色。我这里给大家看一下，我可能要设定颜色更好一点。这是 instance of，我们先看一下运行效果，再看代码。启动模拟器稍微有点慢啊。
我可以把它的布局文件展开，就是我所有例子都会写在这个项目里面，大家不用太介意啊，文档很多，但是你只需要关注自己例子这一块的文档就行了，运营都是有一定的约定的。好，这块呢，我的这个界面它不是动态生成的，我是给它写死的，但是我要求是什么呢？大家看这儿有个 text view 对吧，我给它拉长一点，这有个 text view， 这个 text view 的话我要求点了它过后，因为我要给他们设定不同的监听器，就不同的事件函数，说白了就是点了他们不同的按钮或者不同的控件，它弹出的消息不一样，这个你能理解吧？但是我不是写死的，我是通过动态的去便利得到的，动态便利得到的。待会儿我会给大家看代码，这代码看不懂没有关系啊，没有关系，因为我们后面你大概一定要理解，因为后面我们还会详细的去学 Android 的开发。那么我说一下我们的看这个代码的一个规律啊，因为我们这一课是第一个章节，第一个就是我们的第一个阶段，大家可以看一下，这属于我们第一阶段，我就叫 Chapter One。那么课程我就没有按什么 Lesson 一、Lesson 二了，我就直接按课程名称来的 ，Java for Android。进来过后就有几个例子，其中一个就是我们的第一个例子就是 instance of 啊，这并所有的我还没有完全添加上去，我每天讲到哪我再添到哪。 instance of 我们点一下，这就是我们刚刚看到的界面，这儿有一个控件，这儿有两个按钮，这儿有一个 edit text， 这儿有一个 checkbox， 我们点一下看看效果。我先点一下上面这个文本，看到没有，你点击的是文本，我再点一下这个按钮，你点击的是按钮，那么我再点一下这个，你点击的是文本啊，跟文本相关的。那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代码是如何实现的。这代码怎么把它放大呢？啊，将就吧先。那么这个代码的实现，我简单说一下，这是 on a create， 大家如果看过就。当然就知道，但是简单的来说 ，onCreate 这个方法说白了就是当前窗体启动的时候的调用的第一个方法，你就理解就是这个窗体初始化的时候我们要调用的这个方法就行了。那么我在这里写了一个什么呢？写了一个动态的把这个 XML 把它加载，并且推送到我们当前的这个窗体里头。就是我们正常情况下是不是在这儿 set content view 就是 r 点什么什么，我这儿用了一个动态的生成我们当前的视图。怎么动态生成呢？是通过 inflate 这个后面会讲到，听不明白没有关系，你就知道用到这个方法我能把一个什么呢，把一个 XML 文件直接把它实例化成一个什么，成我们当前的一个 view，一个控件，一个界面组件。这个是不是就我刚刚所说到的，你们还要考虑哪些东西是类呢？还记得吧，我刚刚说到这个问题，就是在我们这个里面 XML 里头，我们在配置界面的时候，这所有的元素它最后都是可以实例化成类的，对不对？我们刚刚那个方法就是把一个 XML 文档直接给它实例化成一个类，我们就可以直接操作了，就这样子啊，并且把这个视图设定给当前的窗体，那么它就会呈现出来。呈现出来了之后呢，我们就要开始往下看了。呈现出来之后，我用了什么呢？用了它里面有一个方法叫 get child content， 这个方法大家可以看一下。我们平时其实也很喜欢打一个点，我都猜的，很多时候。我们不知道这些方法了，我们就猜 get child content， 我们听这个名字我们大家都知道，就是表示得到它下面的所有的
组元子元素的那个数量，对吧？子元素的数量。那么大家猜一下，这个数量应该是几呢？它这个窗体就是我们下面的这个视图的主窗体，主窗体下面的子元素有几个呢？一个、两个、三个、四个、五个，就得到它们了。得到这个数量了之后呢，我就开始便利，我就开始通过一个循环开始便利，然后并且每次得到它的一个对象，它的这个对象我们说了，它是一个 view 类型的这个类，因为所有的控件，不管你是 button 还是 text box 还是 edit the text， 都是继承于 view 的这样的一个子类，所以呢，我们就会得到这样一个 view。但是也就是说，各位，我最后得到这五个元素，其实对我们而言，他们是不是都是 view 啊？嗯，是不是都是 view， 对吧？能听明白吗，你们两位？那么现在麻烦了，就是我希望区分出哪个是 button 按钮，因为我知道里面有 button 按钮，哪个是 text view 这样的一个显示的文本。那么区分出来了过后，我会给他们实现不同的事件函数。所以我现在用了一个什么判断呢？用了一个 if child view， 就当前得到了这个控件的这个 view， 它 instancial 就是它的实例是属于 button 的，是属于 button 的，也就是当前我们这个如果是按钮，则我们给它设定一个事件监听器，这个大家就理解哈，就不要求大家现在就要掌握，先理解嘛，就设定它的一个事件函数，并且这个事件函数执行了什么样的一个方法呢？ click， 当点击的时候弹出一个消息对话框，说你点击的是个按钮。那么同理，如果说它是一个 text view， 就是文本显示，那么我们给它设定另外一个事件函数，大家看函数是不是不一样啊，上面是一个，下面是一个，然后并且同样弹出一个消息提示，说你点击的是文本，这样子最后就实现了我们这个效果。就我在这点的时候，其实点一下他就知道，哦，你点的是文本，哦，你点的是按钮。原因就在于什么呢？我们一开始在这个窗体启动的时候，我们就把他们不同类型给设定上了不同的事件函数，所以就已经区分开来了。这就是我们 instance of 的一个例子，听明白没有？可以问问题。 instance of 它在 Java 里面其实就是用来判断你的这个进程的类型是什么样的一个类，就这么一回事。它的写法也很简单了，就是你要判断的这个实例，它跟上全部小写的 instance of 后面跟上你期望它所属的这样的一个类型的这个类型。那我们同样的，我们再想象一下啊，比方说我们就在这个点击的时候，我来做一个例子。放上面，我拧一个新的 button， 就在这里加入一个 this， 这个大家看得懂吗？反正就是你有一个新的按钮实例，对不对？那么我现在是什么呢？ if button test instance of text view， 则我们打出一个日志，就叫 Sunday， yes， 就打这么一句话吧。猜一下这句话会打出来吗？不会，对不对？好，因为这个条件是假，
因为它 instancial 不是 text view， 而是 button、嗯、就这样的一些例子。所以我们在很多的这种动态的时候，我们将来都会用到这样一些这个 Java 这样一个语言特性。好，这个我先说到这里，需不需要我从零开始带着大家一块写一下这个编码？不需。OK， 那就，因为以后我们多的是练手的，主要是让大家了解 instancial， 主要是让大家去理解一下 instancial。我先把这几个特性讲完，讲完了过后，如果需要练的话，大家写点 Java 代码就行了，不需要写 Android 的代码啊。好，我们再看下面的一项特性。基于 instance of 之后，我们要学习哪个呢？就是用 arrows 工作。arrows 学过吧？嗯。什么东西啊？大胆的说啊，数字。这个没什么，说错了也没什么，何况这个东西也不复杂啊，就数组。那你说，哎呀，数组这东西我还用学吗？对不对？事实上还真的要用，要学。Android 什么时候会用到数组呢？很多地方，太多地方了。最常见的数据集合我们都会用。大家在做 list view 的第一个 hello world 的时候，你那个数据哪来啊？你很多时候都会把它写成一个数组，对吧？比方说，我记得我以前也讲过这些例子，我们在讲 list view 的时候，大家看我是不是这个 list view 显示的时候，数据源我就直接从数组里面来的，对吧？我定义了一个数组。那么同时还有很多地方，就数组除了可以做数据源之外，其实还有很多的，包括我们很多条件的一些判断呢、啊、包括我们一些包括其实有的时候跟枚举的这样一种替换关系啊，就什么时候用枚举啊，什么时候数组啊，就把这些东西都要区分开。那我们在这里用这个怎么来工作呢？我给同样给大家看一些例子。我这个例子是要做一个什么呢？定义一堆颜色，把这些在配置文件中，定义一堆颜色，那么把这些颜色加载到数组，然后循环。或者叫便利数组，把颜色显示出来。那这里又会用到一些高级的一些技巧啊，这个可能大家听着会有点费力，但是没有关系，理解，因为又会用到什么呢？动态生成和设置界面组件的属性。动态生成界面组件以及设置这个界面组件的属性，这个好像你们在网上的视频课程里头可能都没有看到过。那这个东西本身其实我们是常常会有这样一个需求的，什么样的一个需求？我来给大家看一下，看这样的一个例子。这个 activity 它对应的一个layout， 就它对应的一个界面是什么呢？是我们有一个 layout arrow color 这样的一个界面。但这个界面大家看是个空的，对不对？是空的，什么东西都没有。但我们看一下它实际显示效果。哦，不是这个，点错了。它的实际显示效果是这样子的，就是进来过后自动的有生成了七个，就是七个 text view， 并且铺满，而且这七个 text view 的颜色还各不相同。那我们来看一下我们首先做了什么事情。那我这里简单的做一个书写。其实第一步是什么呢？我们定义了颜色在哪里呢？
在 XML 文件里面。第二步，我们加载颜色，从哪里呢？从 XML 文件里面，就也要把它们实例化，实例化到哪里呢？